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测试，偷偷告诉各位，这个测试呢，我总共做了1年2个月，很久吧？我今天要把这个测试结果告诉大家。好，有在使用 3D 列印机的人呢，有可能会想要把你的物件放在车上，或是帮你的车做一点小改造。那你可能会担心说，我印的大部分比较多是 PLA，那放在车上。如果像是那种夏天大太阳底下这样晒的话，我的物件会变成怎么样？它会不会软化？会不会坏掉？好，那这可能是大家比较关心的地方。那这边呢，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测试结果。好，那这一次的测试呢，我把它称作是温度测试。好，那这都是经由测试人员他们本人的同意呢，才进行以下的测试。我们来看一下他们测试之前的状况是怎么样的。好的，因为测试的物件或测试人员呢，他们都是在车内不同的角度或不同的位置，好，所以产生的结果也会有一点不同啊。那我们来一一的来看一下这些测试结果是怎么样的。第一个要介绍的材质是 PLA，好，它是一个冷气出风口的定位片，哦，它是在挡风玻璃前，经过1个半月的太阳曝晒，然后再经由冷气出风口在做冷却，这样反复的动作，一直持续了1个半月之后呢，它整体结构虽然没有改变，但是它的形状有稍微的翘曲变形，好，但是它不影响它的功能，它也没有产生软化的现象，好，所以结论呢是，它虽然有一点点变形，但它不至于是损坏不能用的状况。好，第二位呢是索尔先生，好，它的材质一样是 PLA。哦，整体上它看起来呢是没有发生变形的状况，哦，但是有一个地方是它的锤子是使用热熔胶去做修补的动作，但是它在第一天呢马上就断裂了，哦，所以我们从这个测试呢可以得到一个结论，就是如果你的车内有用热熔胶来做修补的动作呢，它应该是没有办法承受太久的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来看它的手臂。可能不是很清楚，他手臂有一点点的那种裂痕产生，啊，但除了这里以外呢，其他的地方呢，它都没有软化或是变形的情形。好，那这是他做了1个半月之后呢，他所产生的一个结果。虽然有裂痕，但是整体来看，它的结构还是存在的，也没有软化的现象。好，它的位置一样是在挡风玻璃前，然后太阳曝晒最多的地方。好，接下来是丑八怪先生。好，它一样是 PLA 材质，但是它的位置呢是在太阳比较晒不到的地方，好比说是副驾驶座的底部，好，或是后座的脚踏板那边，好，但是它一样会在太阳曝晒下会有高温的产生。大致上看起来呢，它一样跟所有先生一样是有用热熔胶修补。但是它是没有产生损坏的情形，哦，只有稍微变形。我们看起来它已经歪一边了。好，但整体来看呢，它还是完好的，哦，没有产生任何的裂痕或是损坏，哦，或是软化的情形。那它测试的时间呢，一样是1个半月，哦，所以它看起来呢，哦，状况比说先生还要好一点。好，接下来是小狗先生。哦，它材质是 ABS 啊，它测试的时间呢是1年2个月，那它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在挡风玻璃太阳曝晒最多的地方，那整体看来呢，它几乎是没有任何的损坏，看不出来，也没有裂痕，也没有软化，哦，但是有一个地方我转过来给大家看，不
知道有没有很清楚。哦，它的背面呢是它太阳曝晒的位置，已经整个的变成黄金色的。哦，本来白色的真的晒成黄金猎犬。哦，那这个呢结果可以产生说 ABS 它虽然不会变形，不会软化，但是它有可能会变色的情形。好，为了验证太阳光呢，我另外做了一个小小的测试，鲨鱼先生。那它最大的不同呢，是它是填充 100% 下去做猎印的，材质是 PLA。那它是跟着晒衣架呢，一起跟索尔先生啊，或是丑八怪先生一起做了一个半月的测试。测试完之后呢，哦，我特别压这个动作，哦，它完全是没有损坏的情形，刚刚才说它没有损坏，我们现在一看它已经断裂了，哦，所以发现它结构已经遭受破坏了，哦，好，那它是整体的那个外观没有软化，哦，因为它黑色的也看不太出它有变色的情形，不过它在整体结构的就在刚刚，我本来以为它没事的，可是就在刚刚它断掉了，好，所以由此可知它太阳晒久之后，它还是有可能产生脆化的，已经断掉了，不知道有没有看得出来。好的，那综合的这个温度测试呢，到底 PLA 或 ABS 适不适合放在高温的车内呢？哦，答案应该是很明显的。如果你真的想要放猎印的物件在高温的车内的话 ，ABS 还是最适合的。毕竟它不会。它的耐温度比较高，它放了一年两个月，它没有变形，没有软化，没有裂开，只是它有表面有一点被晒得变色的情形而已。如果你不在意这一块的话，如果它是结构件，想必是蛮适合的。好，那其他的像 ABS 呢，如果你真的想要放 ABS 呢，最好是它是那种物件型的，不要是这种薄型的啊，薄型的话它的翘曲率呢会比较大哦，你可能猎印的那种填充度也要高一点，它也许它不会变形，但是也不一定啊，像索尔先生他这边就裂开过哦，像这种结构件的，如果你要印结构件，它是可能会做联动的，它可能不太适合在高温的车内，它可能某一天它就脆化了哦，像这个鲨鱼夹。好，那像是 PLA 的物件呢，就比较不适合放在高温的车内，好，因为它有可能会产生翘曲变形，如果你的壁厚啊，或是填充密度不够高，有可能会产生，或是呢，它会有裂开的情形，好，这都是有可能的。那像是结构件呢，哦，它还可能会产生脆化的情形，哦，直接断裂，好，这些都比较 PLA 都比较不适合放在高温的车内。哦，但是有的人可能会想说，可是我的 3D 猎印机是开放式的啊，猎印 ABS 的话，它会有臭味，而且它会散发出一种有毒物质，那这样对我身体不好。我还是比较想印 PLA， 而且我也想放在车内，那怎么办？哦，那我建议的话，哦，刚有提到，你可以试着把你的填充密度提高，然后尽可能的壁厚也要厚一点哦。比较能防止它会裂开或软化的情形，然后最好呢，你多印几个放在车内备用啊，那备用的呢最好放在那种冷气出风口附近啊，或是太阳晒不到的地方。这样子呢，如果你正在使用的那个东西坏掉了，你还能拿一个备用的来更换，然后这样子也许能够补足 PLA 它可能会损坏的这个缺点。水中三天了，浩克，你还好吗？哦，他没有反应了耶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哦，他身体还是完整的。